你家冰箱。那我用螺丝刀、用锥子行不行？更不行。菜刀一个刃，尚且能捅穿铝皮，换把螺丝刀，那是给炸弹装了个引信。好，下也下完了，接下来是今天最重要的部分，到底怎么除冰才对？3个字，等它化。第一步，拔电源，一定是拔插头，不是按开关，让压缩机彻底断电，从根上掐掉那个火花。第二步，打开门，把东西全掏出来，底下垫几条厚毛巾或者塞满报纸，因为接下来会有大量的水。第3步就1个字，等，放一盆热水进去，关上门，让蒸汽软化那层冰。半小时后，冰层会哗的整块滑下来，干净利索，也安全。有人嫌慢，你和一条命比，到底哪个慢？多少场悲剧都是因为如果肯多等半小时，牺牲安全省下的半小时，换来的可能是全家一辈子的黑暗。再多说一句，现在的空调、热水器，很多冷柜用的都是 R600A、R290这类可燃制冷剂，为什么厂家还敢用？因为它环保、便宜、制冷好。出事的从来不是制冷剂本身，是那把不该伸进去的刀。所以今天这条视频，请你一定做一件事，现在立刻回头看一眼，你家冰箱冷冻室结了厚冰，别用手抠，更别拿刀铲，拔掉插头，打开门，给它半小时，也顺手把这条转给家里最爱图省事、最爱用刀铲冰的人，可能是你长辈，也可能是开小卖部、开饭店的亲戚。你的一次转发，也许就拦下了下一场爆炸。记住这句话：冰是死的，命只有一条。它值得你多等这半个小时，